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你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秋意渐深，很多人都感受到了气候转变对身体的影响。比如，您的嗓子还好吗？我身边很多朋友都不约而同的出现了上火、咽喉肿痛、肺燥、口苦的症状。这些症状出现组合模式和轻重程度虽有不同，但都让人十分不舒服，挺影响日常生活和心情。入秋之后，被咳嗽所困扰的人也逐渐多了起来，无论是市井街头还是酒肆茶楼，只要有人的地方，仿佛都可以听到咳嗽的声音。即便是人在家中，耳朵里似乎也时不时能飘进来楼上楼下左邻右舍咳嗽的声音，听着听着便觉得自己的喉咙似乎也不是很舒服，甚至也忍不住想跟着咳嗽两声，怎么好像大家都在咳嗽似的。这其实和秋季的气候特点有一定的关系。秋阳已报，秋季阳光强烈，天气干燥，也就是我们常听人说燥邪当令。这样的气候环境下，人们是比较容易耗伤津液的。秋季主燥偏偏，肺为胶状，喜润而恶燥，故而秋季肺脏是比较容易被燥邪所伤，容易遭受燥邪侵袭而出现疾病。再加上很多地方秋天都伴随着大风天气，你想啊，本来燥气就很盛，再和风一结合，两者互相一加成，形成了风燥之邪。今天就用雪梨搭配自己物，可以润肺护肝，堪称神仙果。下面随着视频一起看看具体做法。首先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排毒养颜。雪梨富含膳食纤维和一定量的果胶，雪梨具有排毒养颜的功效，这也是雪梨比较重要的功效之一。通常人们可以分解体内的各种毒素，让它们在大便中排出体外。第二，清热止咳。由于雪梨是一种凉性水果，它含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汁，平时我们在食用之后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功效。另外，它还可以对人体补充大量的水分，具有化痰止咳的重要作用。通常我们由于干咳和内热所致气管炎、肺炎的时候，适量的食用一些雪梨，可以帮助人们尽快康复。第三，补充水分。雪梨最适合的食用季节在炎热的夏天里，雪梨可以为我们的身体提供丰富的水分，并能有效的清热解毒，能预防夏季中暑的情况。此外，我们多食用一些雪梨，还可以吸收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够促进胃肠蠕动，缓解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第四，促进消化。雪梨可以有效的促进我们的消化功能，以达到增强食欲的效果。另外，雪梨还可以促进尿液的作用，不但能够补充身体所需的营养，还有促进消化的功效。雪梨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雪梨丁，切好的雪梨丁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20克山楂。山楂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润肺止咳，有助于缓解咳嗽和咳痰等呼吸道问题。第二，山楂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，保持肠道健康。第三，在中医传统上，山楂被认为有疏肝理气、理血消痰、软坚消积的功效，经常被用于辅助消化不良、胸闷腹胀、肝气郁结等症状。第四，现代科学研究中也发现山楂具有抗菌、抗炎、抗衰老等多种生理活性。第五，山楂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、胡萝卜素等营养成分，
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提高抵抗力。它不仅可以补充人体所需的营养物质，还可以改善皮肤状况，延缓衰老，使人看起来更加年轻动人。接着再准备几片柠檬干。柠檬不仅清香宜人，对身体很有益处，可以清热解毒，提振食欲。它的具体功效，第一，可以补充维生素 C。柠檬片富含维生素 C， 能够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。第二，美白养颜。柠檬中的维生素 C 和多种矿物质有助于美白肌肤，延缓衰老。柠檬中含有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C 等多种营养成分，还含有丰富的有机酸柠檬酸。柠檬是高度碱性食品，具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对促进肌肤的新陈代谢、延缓衰老以及抑制色素沉着十分有效。第三，促进消化。柠檬片泡水喝有助于促进消化，缓解胃胀、胃痛等消化不良的症状。第四，清热解毒。柠檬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有助于清除体内毒素，预防疾病。第五，降血压。柠檬中的黄酮类物质具有降血压、降血糖的作用，对高血压、高血糖患者有益。柠檬放入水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着准备几根红枣。红枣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保肝排毒。红枣可以减少药物和病毒对人类肝脏的伤害，而且能促进身体内血清蛋白合成，它能增强人体肝脏解毒功能。第二，补血养颜。红枣含有丰富的维生素等营养物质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血红蛋白水平，对于贫血和气色暗淡的人有益。同时，红枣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能够延缓皮肤老化，保持皮肤的健康和光滑。第三，调理情绪。红枣具有养心安神的功效，能够缓解焦虑、疲劳和情绪波动，改善睡眠质量，对于情绪不稳定、失眠或者焦虑的人有益。红枣洗干净，把枣核去掉，把这个红枣肉剪下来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再加入1块冰糖，再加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把它煮好的水倒出来杯子里，直接饮用，酸酸甜甜，还可以清热解毒润肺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